不错，我今天准备洗衣服啊，把你床单给你洗一下吧。不错，你这卧室能不能经常收拾一下？天天跟狗窝一样。我去给你洗了啊。哎呀，真是，就没有一个能帮我的。你看这，就会吓我。这我也倒是不乱跑，沙发上一趴趴一天，没有一个能帮我做家务的。还得给你们洗衣服，真是啊！我再去小老鼠和蜘蛛家看看有没有脏衣服要洗。这衣服应该是要洗的。这家伙估计要去睡觉了。你看这床单到处乱扔，还有没有别的衣服要洗了，小蜘蛛？